不打呢，一点都不好玩。啊！军师，注意点，不要把泥土散出营外，免得被敌人察觉。嗯，军师，咱们这是要干什么呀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快点挖，我们不能让其他反王捷足先登。从现在起，我们要加班加点，昼夜不停。是是。启禀皇上。各路反王烽烟大军绕过潼关，现已兵临城下。什么？终于等到了，这位一定是新的魏王李密。做过官的果然不同，走路一步稳稳当当，怪不得姗姗来迟。各位同道，对不起了，请。哎呀，李某，理不了你们呐，你们是了无牵挂，说来就来。我呀，不管怎么说，也得把大魏国的国事给安排妥当了，是吧？这位想必就是世主成王洛阳王王世充王兄。哼，本王没什么本事，岂比李兄手段高明啊？咱们废话少说，今天大家聚集洛阳，目的就是为了传国玉玺。今天大家聚集在一起，商量一下这个玉玺是怎么个分法。一个玉玺怎么分呢？要不谁得到玉玺就归谁了。那岂不是要我们先打一仗？那你能让给我吗？打是肯定要打，不过大家要先合作破城，杀了宇文化及，然后再夺玉玺。如果要是让李元霸赶上，那大家可就没戏了。你们说好不好？好。我问大家一句，抢到玉玺后又怎么办呢？玉玺是天子之物，抢到当然是天子了，要不我们杀杀打打干什么？这是你一个人说的，大伙同意吗？就这么定了，谁都让玉玺更加不要打我。那就一言为定，谁得玉玺谁就是天子。启禀皇上，城下敌军射来书函一封，都来听听。宇文化及，我等限你明天子时开城投降，并献上传国玉玺及多真不怪你，及皇上首级，否则大军破城后鸡犬不我天亡我也，天亡我也。皇上，城门一破，你我难逃一死，以臣之计，我们就开城投降吧，引他们争夺玉玺，我们趁乱逃出去。